在是种资格，命运醒来唱着输赢一线歌，赌上一切，风驰电掣。生命太多选择，而我拒绝附和，我是终结者，我自己谱自己的赞歌。 命是我的载具，运是我的凶器，也是我的眼睛，让我看得清。钢铁丛林弱肉强食，适者生存，不破烂玩笑一句。要我说这剧本暗恋，让我来重写。管他什么剧情，一律太平，我不臣服宿命，只信奉我自己。如果生存是场排名，我远离不止第一。是人生一天命，可我。 也不是太剧，就迎着风揭竿而起，把你的战旗。去年我们从17名到第6名，刷新了征泰第一的最高成绩。不跟任何人做比较，我的目标只有一个：超越过去的自己。今年我的目标是再次刷新征泰第一的上限。青春十载，星光闪耀。2023 SNH48 Group 年度青春盛典闪耀开启。我是 GNZ48 Team N3的郑丹妮，我的星光是超越过去的自己。8月5日，期待与你共赴青春之约。